个字辈吼，较较实啦吼，像咱电视所讲的吼，一句话吼，同款的这个简单的文字、简单的这个口头上这个言语吼，有当着讲出来，为什么吼，咱看这个王凤仪伊咧讲吼，好像那个感应力，迄个感应力吼，迄个产生的迄个变化吼，会当遐尔啊好，会当遐尔啊好。哦，当然这关联伫咧咱本身的即个德，吼德的即个修持啦，吼有德，吼有德鬼神亲，吼何况讲是人，吼对一个德者所讲的话，吼所散发出来的那个能量power，吼是确确实实是十足的，吼当然伊遮的即篇的迄个做数分圆满，吼数分圆满，吼咱就按即个修分即个代志，吼先来讲啦，吼修第一是爱念分还是念分吼？修分头先咱古讲师咧讲，即个王凤仪修分吼数分吼，修100工的时阵就会当安那？伫摕着吼了三界吼，伫摕着三界之事，伫摕着三界之事吼。实际上，咱在咱的即个内性的即个修持法内底，内性的即个精气神修持法内底吼，确确实实吼，咱100工精气神拢会当来迄个修筑圆满的时阵，吼，实际上100工。确确实实是会当来产生着咱意想不到的即个啥？即个转化，吼，即个转化伫的吼，转化伫的吼。伊修到着即个3年，修到着3年满，吼，实际上已经达到着咱所讲的即个吼。乾三年西方复国的即个圆满，乾三年西方复国的即个圆满，吼这在咱本身，咱按先天来甲后天，吼按先天所管理的即个基础的即个灵性，吼基础的灵性，吼来甲后天，甲咱差不多16岁了后，吼实际上就开始产生着即个转变。吼，查甫的16岁，查某囡仔14岁，吼，就开始转变。吼，按原本查甫的按先天的即个阳气、阳刚，吼，阳盛阳刚之气，吼，一直到64岁阵，吼，如果若无透过修持的话，实际上所有的即个阳刚之气，吼，差不多是消耗殆尽，吼，女孩子，吼。是甲49岁啦，吼，女孩子是甲49岁，吼，所以咱咧讲有理就有数，有数就有枪，吼，所以头拄仔后下咧讲的是即个理参数的即个变化，吼，理参数的即个变化伫个吼，所以伊遮的即个修困修3年，吼，100工的时阵就已经会当了3界，伫摕着3界，修完3年的时阵。依着理数来讲，伊是已经达到着即个西方前3年的迄个佛净土的迄个阶段，当然，迄个高位爱阁修啦吼，后下是讲迄个阶段吼，嘿，即个圆满，除了伊自身修困修3年圆满了后，吼，头拄仔咱的即个赵讲师咧讲吼，修身齐家嘛吼，修身3年好，伊自身已经圆满，过来就是要齐家，但是伊要齐家，伊用的即个方式吼，真奇妙。事实上，吼，咱当然出外咧讲吼，看别人的故事，想咱家己啦吼，讲是济家，讲是要来度伊的某，度伊的即个媳妇，实际上的，当咱咧对，吼，咱咧参咱媳妇边，咱的厝内人也好，是咱的朋友，咱的道亲也好，实际上用的方式，拢是人参人的对应啦，吼。但是用的方式，除了咱点老师所点出来，即个得力的感召之外，
伊搁一项啥物？伊讲惊某惊囝，惊某惊囝。实际上，因某较惊伊啦吼。咱即个故事，因新妇因后生嘛拢惊伊啦吼，因为伊毋是歹，但是伊的即个得力之处，所以伊讲即句话，伊的家长伊讲即句话，就决定去找，就决定去找。哦，但是伊为虾米用着惊某惊囝？为啥用着惊某惊囝？哦，咱甲想看卖啊。咱伫咧即个儒家的即个至圣先师所讲的，哦，讲谦谦君子，谦谦君子，哦，谦，哦，有人讲谦虚啦，吼，但是伊的虚是达甲着无极虚空的迄个虚，真真正正圆满的物件，毋是咱拥有偌济物件叫做圆满，毋是咱画迄个圆。画得多远，伊叫做圆满，拢毋是。真真正正的圆满是亲像无极，是亲像无极，大无外，小无内，这才是真真正正的圆满，毋是咱拥有偌济，毋是咱去度偌济人。所以，伊按惊某惊囝，按自己徛伫咧上谦位的迄个位置上，上谦位的位置上，认真讲起，所产生的迄个道法、迄个感应力会更较强。所以，咱伫咧咱的即个美丽祖师，即个插秧这个是啥？退步原来是想起来想。手握青阳3万田，青阳3万田，低头变正水东天，右分清对方为道，退步原来是向前。诶，破题的行，破题的行嘿。哦，伊咧讲退步原来是向前。当王凤仪讲伊惊某惊囝的时候，当然咱了解伊毋是惊某惊囝，但是伊退一步。伊参因太太、参伊的媳妇，拢进前一步。原来退步是向前，原来退步是向前。尤其是伊的即个退步向前内底，咱较注意啊看。伊讲吼，伊是按富国来，食饭要创啥？对无？吼，伊倒来富国就好啊。讲完了后。咱甲看，伊讲完了后，伊讲安那？哈哈大笑。度人度自己是欢喜的代志，也是生气的代志。欢喜啦，绝对是欢喜的代志，绝对是欢喜的代志。当咱无欢喜的时阵，咱要安那要求，互咱吼。纯做咱有法度能力，有法度去度人。当咱要去度即个人，咱就无欢喜啊！要安怎甲即个人讲？来求道真好，来佛堂真好，来修持真好。所以伊是哈哈大笑，伊是哈哈大笑。使自己在即个生活的过程之中。在度人修己的过程之中，充满着法喜。这个法喜所对应互别人的时阵，别人也感受到这个法喜，而不是压力，是感受法喜，而不是感受压力，而不是感受压力。所以呢，当伊安尼讲了后。因某就讲好，去听伊的，他们要听他的，你吃饭吧。因某感受到迄个人，才有法度驱使讲出来一句话了后，毋是干那话讲了就煞，因为伊要圆满哦，是讲了后，伊佫真真正正，大家新妇两个斗阵去安那
焕发世。那用强迫、用压力的，我看可能无即个效果啦，吼，嘿啦，吼，厝的人互你，互伊去收刀，互伊去渡人，你若我就安那，袂使，我一定袂，对无？那头先咱细虫兄虽然安尼讲吼，咱听起来，好像是一个，但是伊用的即个智慧啊，何尝不是一个方式？哦，也是一个方式哦，也是一个方式。当然，如果咱若较早研究这篇吼，可能毋免等到7、8年啦，可能会等较较紧啦吼。伊我那过一步就休息啦。对啦，等较紧啦吼。啊，所以修道上，吼修道上，观世菩萨，啥？众生以何种的即个方式去度者，就现何种即个心啊，现何种的心。方法是真侪种，但是所有的方法内底，拢是爱众生会当接纳、接纳，会当接纳，会当产生着欢喜心，会当产生着法喜，迄个动力，安尼对伊的修道上，迄个前进力，才有法度，带动那个能量出来，才有带动那个能量出来，啊，所以一篇是安尼啦差不多咧但是佫另外佫一项歹势，今仔较到尾数啦伊讲人若无命，佫需要衫要创啥头先咱踮人事讲着衫我即摆来讲着即个无命当然咱逐个拢了解生命即个重要但是咱无一定真正完全感受。生命，咱每一工去甲想看卖啊。准做咱今仔日假设，咱的生命甲今仔日就一致，那安尼你想去做啥物代志？明仔载目睭天金的时阵，想讲我可能就是剩今仔日的即个时间的尔。那安尼咱要做啥物代志？即才是真正。人若无命，穿衫要创啥物？认真去甲想看卖啊！认真去甲想看卖啊！世上，咱所有的即个心事、生活、心事生活，参伊所讲的即个无命，穿衫要创啥？真共，足共，但是咧。咱咧讲修道爱有觉，爱有当咱察觉到咱的生命无命，咱会当悟出啥物？开悟出什么？这对咱来讲真重要。对咱来讲真重要。每一项代志，咱换来会当用即个角度来甲想。即个物件，即条钱，即项代志，我都要无命，即条钱敢有用？即项代志敢有用？因为咱大多数，咱会认为咱的人生旅途还阁真难，因为咱会认为人生旅途真难。所以，咱会产生着某真侪项代志，咱看袂破、看袂清，因为我存在，但是，当咱足深刻的去甲体悟，希望等于大家会当做即个工课啦，甲想看卖啊，今仔日我可能生命较遮。今仔可能我生命到遮，但是讲明仔载搁一工，就是我生命的重点。那安尼明仔载我要做啥物代志？我是毋是爱搁去计较我参啥物人会下袂下？我是毋是爱搁去计较即项代志是爱安怎做才对？伊咧讲毋对？
咱去甲想看卖啊，去甲想看卖啊，哦，这个课题真的很好，因为小学捌想过啦，吼，毋是捌拄过，是捌想过，而且真深入的想，啊，尤其是拄着困难，拄着咱想袂通的代志，咱用这个角度去想，所产生出来的迄个效果、迄个反应，足无共的。哪有需要搁参兄弟姊妹计较啥？都无性命是要计较啥？爱放下，是毋是安尼？哪有需要搁参囝儿逝世、后生媳妇计较啥？都无性命是要计较啥？哪有需要参客户咧计较讲你甲我倒10万，讲我要还我，无影还我，都无性命，你甲倒迄10万是要创啥？确实是吼，咱会去想，我搁讲一遍吼，歹势，咱会去想要规划啥物，规划啥物，啥物代志咱去甲注重，讲这是对，这是毋对，是因为咱抑阁有感觉，咱抑阁有一个肉体存在，咱爱食饭，爱用的钱，爱读税金，爱创啥，安尼才是对的。若无安尼，是要安怎生活，要安怎迄个，咱咧规划咱规划这个。规划这个，哦，当咱有我上、有人上、有众生上、有受者上，当咱感觉咱都已经无生命，重要，真的重要。一句话嘛无重要，哦，啥物人对咱讲啥物话，没那么重要，哦，好不好？啊，好，水，安尼咱。